Leo 聊四季，天天都不行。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朝鲜人对上亚美尼亚人，这场比赛是土耳其隐藏杯哦。OK， 隐藏杯已经打完了，那我们来看一下隐藏杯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先来看一下朝鲜人这个文明哦，这个文明最大的特色，陆地的军事单位哦都有木材的消耗减免。而且也会有赠送免费的工兵铠甲，但是它的缺点也是显而易见的，没有三级马铠，也没有品种，骑兵路线稍微弱了一些，而且也没有三级弓，所以是非常惨的骑兵路线。但是它有个优点哦，它是有大肉马的文明哦，所以朝鲜人的后期也会偶尔会看到大肉马的登场。那朝鲜人呢，最重要的还是他的马战车跟他塔弓路线是比较多人玩的。因为它的塔弓呢是可以免费升级箭塔的，升到下一个时代，箭塔会自动变身哦，非常强悍，而且挖石头速度效率是非常快的。后期的马战车呢也是比较难挡的。好，那接下来介绍一下亚美尼亚人。那亚美尼亚人呢是 DLC 最新的文明哦。那这个文明的特色哦是它的骡车造价很便宜哦。那骡车呢是取代这个伐木场跟采矿地的这个建筑物哈。那骡车研发的科技呢还可以增加 40% 的效率，所以它的挖金挖石跟伐木会再比其他的挖金挖石挖木的这个效率再更高一点点哦。亚美尼亚人的经济加成呢除此之外啊还有这个强化教堂，第一个强化教堂呢会赠送额外的圣物，所以如果你的队友中有这个立陶宛人哦，你也可以直接把这个免费的圣物送给你的队友做一个搭配哦，这也是一个不错的玩法哦。那亚美尼亚人呢他的最特色的东西还是复合弓箭手，可以无视敌方的装甲的弓箭手非常强大，但缺点就是手非常短，射程极短，所以造成很容易被对方的弓兵秀操作。那亚美尼亚人呢他的步兵单位这个剑兵勇士有100滴血的这个能力。那除此之外他的骑兵呢跟波兰的马是一样的，没有三级马铠也有品种，所以亚美尼亚人呢在一些情况之中也是会使用重装骑士的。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张地图。那这张地图呢比较微妙的地方是这些鲑鱼群是可以去捕鱼的，你可以在这边放个码头，然后就可以去到处捕鱼吃这些鱼翅。那这个鱼肉量其实也没到非常多，重点是如果你可以在中间的鱼池抢下海战优势的话，中间这个矿区基本上就是十拿九稳的。所以这张地图到底怎么打是有待商榷的。那以塔弓文明来说，这张地图应该是不会太差我们之前有看到 Viper 跟 Hera 对打的时候， Viper 玩朝鲜直接把 Hera 围到不要不要的，所以没有办法笃定说塔弓文明打这张地图是不优势的，所以我是蛮相信道特的朝鲜会为我们带来一场精彩的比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经济配置目前 Hera 这边是五个人伐木，很正常的标准捕鱼配置五个人捕伐木的话，这个渔船就不太会断了好，而且这边还要记得盖房子哦。这里边捕渔船房子是最重要的东西不然很容易就卡人口。好，这里用刺去偷打渔船，道特这边真是很调皮。好，继续打，继续打，道特完全没有理这些，理这个Hera 没有理道特的意思，你就打吧。让爷爷一些 ，OK， 这边渔船也被打，然后两边都在开打了。但是 Hera 第一时间，道特第一时间拉了肉马过来打 ，Hera 靠了几下被打跑了。好，前期应该也是会打战舰吧，但是这两边开的鱼池不一样，道特这边是打战舰没有错。Hera 这边是有点想法按了军营，但是没有按棒棒。好，点下了织布技术，好像要来直城了吗？好，补了马厩，那兵工厂了。如果这边下兵工厂的话，那就是直城了。那看起来不是了，这边开始转肉马，因为他的肉感觉不太够。这个经济突然补了木头，应该是要来转弯打海战了哈。好，这边看到海战的部分 ，Hera 这边是按着火战船，道特已经是两艘了，而且是双码头。那道特这边呢是左边右边捕鱼捕得很开心。但是 Hera 这边也是开始下了一个新的码头，在右侧的鱼池哦。哇，这边还用肉马去补下伤害，哎呦，打得还蛮不错的。啊，这边肉马再往回一下。好，这边能够烧掉这艘火战船吗？没有办法啊，
往回拉，但是硬上是可以的，但是这个血量很长，很怕被洛马给打倒。道特跟 Hera 两边都是打一个相对保守的路线，并没有想要跟对方 all in 一波。这个渔船，这个战船不往后补血吗？啊，哎，完了完了完了，洛马要过来了，很快躲在中间这个池塘深海石，这样会被打到吗？哎，不会，还可以秀操作。道特这边细节做得很好 ，Hera 这边赶快拉了一艘战舰过来，赶快拉两只村民过来修理，残血的战舰要被打掉了。道特很调皮啦，还在那边残血不赶快修，在那边秀人家肉嘛，直接被 Hera 给制裁掉了。好，看一下右边的池塘，右边池塘这边也在互打。OK，Hera 这边是继续按肉嘛，按了四只肉嘛，其实有点多了哈。那道特这边呢是没有去下马厩的，那农田的部分也没有撒，就是单纯的不断村，然后赶快去打海战。那海战的部分好像是左右全输咯，右边的海战也打输了，左边也打输，两边都是输惨惨。道特先是把家里给围死了，应该是要来生磁带了，但是现在要生磁带很困难，虽然是有围死的状态，但是正面啊还是可以溜落马进来的。这边可能要补几支枪兵哦，现在按个一两支会比较安全。好，这里有一支，待会再看情况，看要不要第二支枪兵。好，那前期的海战应该不会这么轻易放弃的，我们频道也在讲这个前期的捕鱼优势是非常强大的，千万不能轻而易举的放弃这个捕鱼优势。好，这应该继续捕，这应该是要捕到四艘。但 Hera 这边是有看到两个码头都有插旗，那应该是非常笃定的道特是没有想要维持上层了，所以海战部分会继续打，自己的码头还要再补下。OK， 战船有补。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判断依据哦。玩家们在自己打的时候，也要稍微看一下对方到底有没有再去补战船。如果没有补战船的话，自己也不要补太多，因为补太多的话会拖到上层的这个经济哦，实在可能会打输人家，反而会被落后反打回去了。所以这个侦查资讯哦是非常重要的。好，那这边是四艘战船，应该是能够打定的啊。但这边是补到了六艘。Hera 这边半信半疑，你真的按了这么多艘战船吗？啊 ，Hera 这边也不知道。那如果看到六艘战船的话，就要补自爆船喽。哦哟，六艘战船，自爆船赶快按！但是现在没有木头，自爆船赶快按，啊、按了一艘。OK，Hera 这边细节按得很好啊，问题不大。问题是怎么守？怎么守呢？这六艘看起来就算按了一艘自爆船，暂时也很难守。好，这边落马继续敲。好，落马稍微挡下伤害，但是完全挡不住。落马血量掉得很快，自爆船炸了一发，哇靠！这一发炸得非常漂亮，黑马直接收掉了大量战船啊，这个血量直接收干。这样看起来 Hera 就不亏咯。好，右边有少量的，诶，居然转工兵了，一只工兵在这边偷射啊，但数量太少，给到压力也不是非常足够啊。好，但这边 Hera 这边也是转出了工兵单位，兵工厂也补下了，待会也可以透过买卖上去嘛，但是没有补士级。好，那先升磁带的是道特这边，道特这边海战好像慢慢反打了回去。好，战舰最后还可以打吗？出来炸一波！哇，这个血量很残。好，再收掉一艘残血的。好，突然要来打塔攻咯，道特他的塔攻可是很厉害的，连上古时期的世纪帝国道特就已经存在了，他也可以说是哦世纪帝国的上兽的福利点。经过了很多世纪帝国时代的标志性人物啊。所以道特呢这边是打塔攻哦，应该是相当有经验的啊。以前朝鲜塔攻哦是非常做坏的文明的。好，这边看一下道特的塔攻。好，五个继续干啊，
以前只要四个人哦，戴王塔的伤害就可以到最高了，现在是要五个人，但是让塔攻的打法变得比较有这个标准性了，不然四到五个人，四个人就可以让箭塔变满，五个人去好像没有那么高的 CP 值。应该说这是为了要惩罚这个让塔攻的伤害哦，并不能让他用最少村民哦就打到最高价值哦，这样解释才对哈。这样五个人跟四个人哦，差一只村民就差很多了。好，这边打的是连环塔，升到城堡时代自动升级为防御箭塔。防御箭塔的伤害是7点伤害，升的是8+1，待会再升级二级射，攻击就变成7+2，9点伤害，配上10点射程。好，这根塔控到了这边的农田哦，那里有4片田、5片田、5片田被控，这一片田算是有稍微被控。好，这边直接打一个朝鲜投石车配防御箭塔。朝鲜投石车呢，它的金冠技术哦，可以增加朝鲜的这个投石车的射程。那朝鲜的投石车呢是非常强大的。好，这边看一下自爆船，我们看一下。我刚刚想说这个自爆船是不是要来炸村民，结果真的是啊，来看一下这个机美操作。好，哇，一艘自爆船解掉朝鲜塔攻，你猜的没错，这就是 Hera 啊，世界冠军，太屌了。好，那朝鲜这个文明呢、啊，还可以减轻投石车的最小射程。我用这边直接转出龟甲战船，哎呀，龟甲船这个很强、啊。好，龟甲船配上朝鲜的箭塔。好，骑士过来解一下投石车。龟甲船打到吗？六点射程，再往后一点应该打到。开炮打骑士。哦，躲掉！哇靠 ，Hera 这边在捅，躲龟甲战船的伤害，居然躲掉了。好，之后龟甲船爆开，好，在上面补了一根箭塔。这里要再拉几只村民过去插塔吗？还是就不要了呢？这个自爆船实在是太猛了。好，现在 Hera 的村民数稍微领先，50村对上44村，刚刚的那一炸，直接就赚了很多了。好，下方的骑士又解掉了投石车，看来龟甲船没有办法及时守护住村民了。好，这根箭塔取消，又拉了五只村民。对，打塔攻就是要拉五村，不然要干嘛？对不对？以前是要拉四村，现在要拉五村啊！这里要再补一个自爆船吗？哎呦，这里已经有了，蓄势待发。你敢过来补完这根箭塔，我就敢炸你啊 ！Hera 现在是有这个想法在的。那现在三个 TC 已经开农，城镇中心中间补了一个强化教堂。OK， 强化教堂补下，免费的生物开始产出了黄金。好，这边想要盖，只拉了一村，不敢太多人来盖。好，炸不到，这个位置也很刁钻啊，刚好炸不到的位置。好，这边再继续补下。稻城的塔攻给的压力还蛮足够的，但是这个兵工厂应该是会被烧掉的哦，没有要修吗？哦，有要补渔船吗？这个肉有点不太够。好，再来 Hera 选择一个不交流，你塔攻我不交流的一个策略。待会城堡可以打算补正面这个位置、哦，或是侧面这个位置、哦、都可以啊、哦。只要让正面有一个城堡在哦，待会守住黄金的几率也会比较高哦。好，那 Hera 这边是又继续开农，又安了一只骑士，然后龟甲船来解一下这边的火战船。我靠，两发一只火战船，这个火炮弹刚好打到旁边，变成扩散伤害了啊！好，骑士再来，但是道特这里居然是没有补修道院的，单纯的想要用自己的龟甲船去防守，这一点显得有点压力太大了。好，这个骑士再出来，再继续解。
能解第二台投石车就是赚。好，这边想要躲炮弹，但是还是被打到了一发，第二发会中哦。这个距离都够近，距离太近的话，没有弹到血也是很准的。好，这里投石车往前打僧侣，僧侣收进去。Hera 这边还是有看到对方想干嘛，可以这里赶快及时反击投石车回去。这边补了一根新的箭塔。好，这里投石车狂砸。好，那 Hera 果然把城堡补在了正前方。后方的 Hera 弄起来应该是没问题了，这边可以再开个 TC 啊。哎，选择开在偏后方的位置。好，两边打的算是没啥问题了，都是很正常的开局。亚美尼亚人打开农的话也远大于他打强军士的这个效果啊。亚美尼亚人的强势兵种是他的保兵单位了。骑士部分哦也不是很强，步兵单位哦白血剑勇也是要到地后比较能够成型的单位了，所以打快攻往往优势哦并不是这么的巨大。好，这边投石车换掉，哇，但这个骑士还是解掉投石车了。好，战舰继续在后面守。朝鲜龟甲船啊，我在实战中很少看到的东西。好，那道特这边应该是要赶快去给对方更大压力，不然就是要赶快转晚生帝王时代。那 Hera 这边打法是直接要来跳地啊，跳帝王时代，然后出巨头，开始慢慢拆除自己城镇中心周围的违建啊，这些建塔还有这个码头啊，工程器制造所啊，压力给的真是蛮大的。好，这个强化教堂生物待会要搬走了。哎，我觉得还是要修一下。这个强化教堂被拆掉的话，这里主金就会有危险，这一大片区域都不安全。看看吧，赶快去挖石头，在这边再补一根城堡，守护一下自己的金矿。还有这边大量农田。好，当然 Hera 这边是先用同时车来应战。好，顶下来二级射，手推车也补了。好，开起来 ，OK。这一出来被射掉，投射啊！好，这里太空漫步 ，Michael Jordan 骑士出现了。有时候观战啊，就会让他变成骑士这样子啊。好，那这边手推车补好了，二级农田也补下，道特这边二级伐木也补了，两边都是补经济科技。但道特这边很明显哦。是没有想要升帝王时代的意思了。按了几台马战车，这个马战车资源消耗很凶的。好，农田这边补到34片田，大概要补到40片田哦，升帝王的压力会再更小一点点，会比较快一点。好，投石车砸一发换掉，没有啦，这边投石车秀的还是很好。好，帝王时代上去，要转什么呢？转巨型投石机，按了4支复合弓箭手。好，这里马战车来到了5台，5台数量，这5台没有办法做太多事情。好，这边赶快买卖一波，买上帝王。别人看到 Hera 上帝王了，自己也要赶快上了。好，但亚美尼亚人帝王的初期哦，也不会给对方太大压力，毕竟他是一个步弓兵文明哦，骑兵路线的话比较少会看到。所以初期哦，亚美尼亚人还是会打一个阵地战哦为居多。那亚美尼亚人阵地战呢，也不是特别强，他没有火炮，也没有大冲车，所以亚美尼亚人工程方面是非常弱的，甚至连工程师也没有。这应该是世纪帝国里面哦工程最悲剧的文明了。好。3级一射补下，好，这只村民继续追，
僧侣应该可以招降掉，这个伤害不足击杀僧侣啊。好，想来偷捡生物，打得到吗？哦，太远了，打不到。好，这边巨头再一发。哦，这边 Hera 直接转轻骑兵，看来还是要走一个骑兵路线，直接补了七个马厩，哦，九个马厩就来爆马了。好，自己太多肉，不知道可以干嘛，先补骑兵，而不是补剑兵勇士。好，那果然啊，地出不太会出马，但是要来到帝王时代中期了，这边就要来想一下，好，要转什么兵？这边是决定转肉马。好，看到这么多马厩的道特，应该心知肚明了。哎呀，他这个一定是要转骑士哦，或者是要转肉马，二巡而已。那道特这边转出来的东西是战矛兵，哎呀，这就尴尬了。转战矛本来是想要针对复合弓箭手，结果转打一个肉马，那战矛兵只会被压着打。那朝鲜这边要赶紧转枪兵哦。枪兵赶快升级上去。好，这里复合弓箭手都出来。哦，投石车要砸掉了吗？好，直接一发两台投石车。好，龟甲船现在被压着打。哇，龟甲船很尴尬。怎么打呢？好，现在 Hera 是用肉马配上僧侣招降了几只。哎呦，连这个龟甲船也被招降掉了。好，但道特已经在左边转弯打阵地战。好，这边选择要转强弩，强弩打亚美尼亚的骑兵哦，是相当优势的，而且打这个复合弓箭手有这个一点的射程优势哦。伤害上也是，所以朝鲜人打工兵是很 OK 的，而且待会已经有化学火炮也准备要出来了吗？后面有补工程器制造所吗？好像还没有补哦。好，这边直接强行进攻中路，上路不管，我们进攻中路。Hera 的想法很明确，既然左边的防御工事这么的强大，那我先避战。然后转出了火炮战船吗？好，这边是转弩炮，火炮战船还没有化学，想奇怪怎么还是在点造船科技啊？好 ，Hera 这边是想要转弯打海战，然后陆战呢是使用落马进攻，思路相当清晰呀、啊。好，僧侣这边有点无助，虽然可以招降轻骑兵，但是招降到也不是很赚，这个箭塔赶快补。好，大型箭塔盖好，但是已经越来越多落马往里面冲进来了。巨型投石机要转往左边进攻吗？巨型投石机开始拆除周围的大型箭塔，这里没有打算要修理的意思。强弩升级上去 ，Hera 这边是继续按战舰，道特是转出了弩炮战舰的升级。哇，这一波打的道特有点措手不及啊！朝鲜这边防守虽然还 OK， 但是遇到巨型投石机就不 OK 了，尤其是自己还没有火炮的时候，而且就算这里有火炮，有这些肉马也不太好去做打阵地战的动作，毕竟自己也没转枪兵。好，这里大量战矛跟强弩并没有办法做到太多事情，现在是这边都是海战在打，这里工兵单位显得毫无价值，赶快守往本土吧。自家本土已经被大肉马砍到生活无法自理了，朝鲜这里怎么打？枪兵要不要补一下？看了很痛苦。好，但是道特这边是一直想要守住左边这一块矿区了，但是看起来是偏难守。好，这里再继续补下大型箭塔。好，点下了船坞。海战部分科技点满，
而且亚美尼亚等下自爆船的升级，亚美尼亚的银冠技术可以增加自爆船的范围哦，这也让它成为海军强国了。来看一下这波亚美尼亚的海战能不能打出自己的身价呢？但是感觉光靠陆战就要打赢，现在到头只剩下105村。看一下这边自爆船出发了啊，5秒钟船坞升级好，这一波炸下去，自爆船的范围很广，哇，直冲后排，有点在发呆，不知道该炸谁。哇，全部炸光，道特直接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黑了拿下比赛胜利。哇，最后只用大量的自爆船让道特的船舰全部击毁，最后希望没有了。然后这边工兵呢直接手点巨头，反而吃到了很多的舰城堡的伤害，强弩数量也只剩下10只，家里的状况也是一团糟，没有枪兵，这些落马就没有办法解决了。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那经济的部分呢， Hera 是来到了60000资源啊，到底是51000哦。经济方面啊，看来 Hera 这边纯种还是拿到了一些优势，毕竟亚美尼亚人啊算是这次的文明啊最浓的一个文明啊，我个人也蛮喜欢亚美尼亚人的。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